80岁的小姑娘感觉生命走到了尽头，准备结束这痛苦的一生，快速的慢慢抬出右脚，却没有从上面掉下去。原来是一只小鸟救下了她。她使出吃爷爷的力气，抓着小姑娘的大拇指，总算把她拽了上来。据说只要点了荷官，你也可以拯救小女孩。小女孩一出生就站在绳索上，突然飞过来一只小鸟，完全被这只小胖脚吸引了。两人很快就成了好朋友。他不仅教会了小女孩走路，还会陪着她一起上学。小女孩也会把好吃的分享给小鸟。一眨眼的功夫，小女孩就长成了亭亭玉立的美少女。就在这天，她遇到了一个男孩。小鸟虽然非常的生气，可还是撮合两人走到了一起。毕竟真正的友谊就是看着对方幸福。可好景不长，战争来了，男孩不得不前去支援。女孩想要追上男孩，却到处都是阻碍。小鸟不忍心女孩受伤，利用自身微小的力量帮女孩踏平所有的阻碍，还不负万里帮她带来了男孩的家信。女孩只顾着看信，完全没注意到已经筋疲力尽的小鸟。结果信中却是男孩牺牲的消息。恍恍惚惚，不知道该如何前行。好在1年后，他们的孩子出生了，女孩也重新看到了光。慢慢的，女孩变得步履蹒跚，感觉生命已经走到了尽头。突然一脚踩空，小鸟又一次接住了她，使出吃爷爷的力气，连拖带拽的把她救了上来。小鸟不顾严冬寒冷，帮她清扫回去的路，可一转头，迟迟不见女孩的身影。没有人知道女孩到底去了哪里最后只留下小鸟独自悲伤。守护永远是最沉默的陪伴，而陪伴才是最长情的告白。